我叫八九，你叫十，因为八九不离十，十有八九。人这一辈子很长，恰到好处的喜欢最舒服。你不用多好，我喜欢就好。我没有很好，你不嫌弃就好。我常在想，应该再也找不到任何人像你对我那么好，好到我的家人也被照料，我的朋友还为你撑腰。你还是有一堆毛病改不掉，傲起来气得仙女都跳脚，可是人生完美的事太少，我们不能什么都想要。你是我最重要的决定，我愿意每天在你身边苏醒，家也很过瘾，不会冷冰，因为真爱没有输赢，只有亲密。你是我最重要的决定，我愿意打破对未知的恐惧，就算流泪也能放弃。希望你能把我带出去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愿意啊，好爽啊。永远的支持他，帮助他，永远在他旁边陪伴他，不离不弃，直到永远。你愿意吗？会。感谢你去年的漂洋过海，坚定的来到中国来找我。
共度过，谢谢你们先生。谢谢你们先生。Whispered underneath my breath, but you heard it, darling. You look perfect tonight. Well, I found a woman stronger than anyone I know. She shares my dreams. I hope that someday I'll share her home.Thank you.